你别笑。你在干嘛？你要干嘛？爱像蓝天白云晴空万里，突然暴风雨，无处躲避，总是让人失了。你想干嘛？确认过眼神，我遇上对的人，我挥剑转身，而现实。你现在是什么情况啊？你一天吃我的、穿我的、喝我的啊！我先碰一下你就不行了吗？我摸一下就不行吗？你信不信我打死你？我摸一下啊！别！对面的女孩看过来，看过来，看过来，不要被我的样子吓坏，其实我很可爱。碰我肩膀哦！我最讨厌人家碰我肩膀，不要碰我肩膀，碰我肩膀，叫警察来！我真的很讨厌。啥呀？你下来呀！我就是我操！呀！就是老婆。哎呀！三哥，好。
老子说哪样你都要来反驳，你个杠精儿啊！你脑壳进了浆糊吗？太难了！不！I'm in
这是什么造型啊？